这个老头简直胆大包天，紧紧贴着墙壁，斜眼盯着门缝，只为偷看女人洗澡。老头顿时血压飙升，感觉自己又年轻了一回。女人有所察觉，转过头，两人四目相对。没想到她根本不生气，只是默默关上门，留下老头独自一人黯然神伤。你可别想多了，他的名字叫光子，是一名勤劳的保姆，每天的工作就是照看老人，一把屎一把尿将他们送走，有时候还得用杯子精准接住清晨第一壶茶水，接着亲自为他们换上尿布。即使工作这么辛苦，但光子依旧没有怨言，照顾老人成为他生活的一部分。直到这天，雇主找到光子，请求他完成老人一个愿望。寝てあげてほしいの。お布団敷いて一緒に。善良的光子答应了。晚上，他拉着老人开始跳舞，但跳着跳着，老头开始变得不正经。光子一把将他推开，没想到用力过猛，一不小心碰到插销，老头瞬间着了，火势开始蔓延。光子拉着对方拼命往外拽，但即使到了这个时候，老头依旧抱着光子不肯撒手。就这样，老头躺在光子怀中笑死了，他吓坏了，连滚带爬来到楼下，但怎么也没想到雇主不堪重负上吊自杀了。等缓过神，光子已经身处警局，虽然人不是他杀的，但却留下了职业污点，再也没有护理公司愿意录用他。无处可去的光子在街边游荡，途经一家卡拉 OK， 光子看到一位奇怪的老头，半只脚都踏进棺材了，居然还要开房唱 K。于是他怀着好奇心跟了进去，老头鼻孔插着氧气管也要出来快活，看来他是真的憋疯了。日本老龄化严重，很多老人无儿无女，到死都是孤身一人。光子对此深表同情，就这样陪着老人玩了一整天。离开的时候，老人感到十分满足，还调侃说自己快死的时候，希望光子能为他送终。见光子穿着单薄，临走前还不忘脱下大衣送给他。你可别小看这一天的陪伴，说不定下一次见面，对方就装进盒子里了。看着老头孤独的背影，这一刻，光子终于明白自己存在的意义。这天，光子又遇到一个古怪的老头。注意看，这个老头鬼鬼祟祟靠近书架，接着从上面掏出一本不好看的杂志，从头翻到尾，实在难看。于是揣进怀里准备偷走，突然一只手伸出阻止了他，是光子。老头感到十分没面子，转过身撒腿就跑，但他的体力哪里比得上年轻人，很快就被抓住。光子就这样住进了色老头家里。俗话说，想要抓住男人的心，先要征服他的胃。在光子的悉心照料下，色老头逐渐卸下伪装，晚上靠在墙边偷看光子洗澡，对方也只是默默关上门。即使出门的时候不小心这样，光子也丝毫不生气，还关切地问他有没有受伤。逛超市的时候，光子还教导老人要节制，不要浪费。他这么做的原因就是想填补老头空虚的内心。原来他的老伴神志不清，卧床在病几十年，老头膝下无子，几十年独善其身，早已过够守活寡的日子。他无数次想要掐死老伴，但每次都以失败告终。而光子的出现弥补了老头内心的空缺，陪老头去看本土特产电影，为他洗衣做饭，端茶倒水。他们彻夜长谈，从诗词歌赋聊到人生哲学。时间一天一天过去，四老头明显发生了变化。这天他又来偷看光子洗澡，随手拿起一件衣服，上面还留有余温。老头犹豫了一下，还是选择放回了原地，甚至连去图书馆偷不好看的杂志都变得索然无味。是的，四老头不色了，他的青春一去不复返。老头决定面对现实。回到家，老婆恢复了一些意识。但老头却高兴不起来，因为老爸喊的是别的男人名字。这些年他一直都知道自己只是个备胎，几十年从没人真正关心过自己。不过好在光子的出现治愈了他，老头不色了，光子也要离开了，继续寻找下一个需要帮助的人。但他一直忽略了一点，有些伤一辈子也治愈不了。光子来到一个老醉鬼家里做保姆，这个老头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总是伸出咸猪手。光子每次都会包容他，而且每天都会准备好早餐，在他外出工作前递给他，说是出去工作，其实就是捡垃圾，一回家就喝得酩酊大醉。光子实在看不下去，骑在老头身上上去就是一耳光。这一幕恰好被老头的儿子小仓看到，小仓对此却十分冷漠，因为他的变态父亲一喝醉就对他拳打脚踢，非要让他叫爸爸，甚至还会拿起剪刀强行给他剃发。老头为什么这么做？因为お前には片岡の血しか流れてないんだよ。光子不忍心，一板砖拍翻老东西，救下了对方，接着追上小仓，阻止他跳河自尽。纠缠过程中，光子一巴掌扇醒了小仓。就在这时，他看到小仓的裤腿正在缓缓流出鲜血。光子终于明白了，原来她是个女孩子呀。取得对方信任后，光子开始为她修剪头发，这是小仓第一次开口说话。原来在他小时候，母亲担心他被那个男人侵犯，所以故意剪短他的头发，装扮成男孩子。这一装就是十几年，他最大的愿望就是能穿一次裙子。最后光子打算带着小仓离开这个地方。老头有错吗？小仓对于他来说，从儿子到弟弟，最后再成为妹妹，这种复杂的情感，我想没人能懂，终究是大人的错罢了。
衰老当然令人可怕，但不面向未来的青春也同样可怕。